咱连主席所看到是吼一大片的即个甘蔗园，吼一边是采收的甘蔗，一边吼这是还未采收，吼咱即阵看到即台遮大台的即个机器，就是即个现代的吼甘蔗采收机，吼伊这是即个啥？即马吼就是要换铃，吼换抓着定，咧倒车，吼这就是为土地，吼土地种于土地。转来甘蔗安尼连根拔起，吼连根拔起，吼透过即个转子，吼遐济转子转来即个甘蔗连根拔起，吼这后壁，吼这拢是一贯作业，吼这后壁这就是即个叶仔，吼叶仔吹出来，吼这顶悬即个，吼就是即个啥，咱吼你看即个甘蔗采收了，吼转即个啥，即个切一节一节，边仔有一台车，吼就咱入来即个车。所以非常的省人工，即摆即台车已经满了，要再走，要再走，即摆咧等，即个另外一台空车来，等另外一台空车来，所以较早，采收爱非常的济人工，但是你看，即摆无啊，即摆一台车拢是一个人作业，即台车载甘蔗车嘛是一个人开，即个采收机器，嘛是一个人咧采收尔。非常的省人工，所以这就是时代，伊无共款，无共款，所以历史的这个机械化。